给这些消防人员或者是这些员工交代的话，有些事情就必须要来查清楚。像是其中有一点，这个厂区里面为什么可以堆放超过30倍的危险化学原料，包括他们放了3吨的过氧化物，这个部分由谁来管？在昨天，经济部说是地方政府要查，但是屏东县却回答，我们只能查消防啊。那到底由谁来查呢？大家听到中央跟地方这样回答，就有一种互推皮球的感觉。我们就来看，明阳在登记的品项上面确实是娱乐用品，并不是一个化工厂，所以他们并不需要进行1年2次的化工演练。但是化工品必须要通报上传，这个部分确实他们并没有更新申报。那到底明阳是归谁来管？如果按照地方还有他登记的这个东西来说，确实是由经济部加工出口管理处屏东分处的管辖范围。那针对于这个部分，今天经济部长王美花就更换了说法，他说他们并没有互踢皮球，接下来会成立一个共同的稽查平台。1922屏东明阳国际科技爆炸，这一爆造成严重死伤，事后就责最关键的就是它储存了3000公斤的管制，超过了这样的管制数量，厂区内囤放了超量30倍的危险化学原料，只是这个部分谁该管，该谁查？它就是以一般厂房来做申请。屏东县府表示，明阳向经济部登记的是一般工厂类别，因此就以相关消防法规稽查。另类的工厂，我们一般去检查这家工厂的时候。我们都只是有检查它的消防安全设备。那么厂区内囤放危险化学品的管理是所属主管单位经济部的权责吗？劳动检查的问的话，这个是属于我们在处理化学品的管理，它是又是不同的那个规定啊。经济部产业园区管理局回应，他们负责的是劳动检查，中央跟地方被质疑互踢皮球。不过经济部长王美花否认，没有互踢皮球的问题哈，我们反而是会紧密来合作，或许也可以成立这样的共同的这个稽查平台。那到底危险化学物的管理哪个单位该负责？所谓的化工厂是说我是生产化学用品出来的工厂。原来问题就出现在现行法规，因为明阳不是化学原料生产工厂，就不属于化工厂类别，厂区存放化学品的数量得自行申报，相关单位不会主动稽查。而这次的事故疑似就是明阳没有诚实申报，让厂区成了大炸弹。只是目前法规的不够周全，希望透过这次的事故能够进行后续的修法，而现阶段的当务之急是该中央地方联手全面落实稽查工作，别让悲剧再度重演。华视新闻周孟汉、邱君平、陈信仁屏东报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